造桥车站位于台湾苗栗县造桥乡，于民国前9年，台中线竹南到高雄路线开通，为当年是山线铁路南下第一站。民国68年南北高速公路完成通车以后，现在的寥寥无几的乘客让人不胜唏嘘。造桥车站原来与海线谈文车站构造极为相似，也为日式木造建筑。站房曾在民国24年关刀山大地震捣毁，于是用钢筋水泥重新启用，采用平顶式水泥长方形格局，成为台湾首座平顶式水泥建筑物，附有迴廊廊柱。此外，造桥车站旁有一排日据时代所遗留的宿舍，分别为站长宿舍、副站长宿舍、站务员宿舍。站长宿舍，造桥火车站站长，旧称驛长。民国27年，当时驛长为山藤正朝，全栋以台湾优质檜木为建材。当时这个宿舍可说是地方政治的中心，风光一时。民国99年重建了驿长宿舍，池旁垂柳随风摇曳。曾经风光一时的造桥火车站，在繁华过后，一度渐渐被人淡忘。经过整理后，又再度出现在大家的眼前。